点点问题。你看我现在不敢跟你聊什么东西，不跟你说这个，他也想。你没有和他打好关系，你现在 diss 他，他就。你是不是一个破玩意儿？你看 diss 他，他是不是想了？他说他不是。以为你会义无反顾陪着我，牵手和我走到生命的终点。幻想才是最美，得到了已破碎，你已走远。我们阻挡不了命运的变迁，曾经的你我都已回不到从前。未来败给时间，惋惜不如怀念，只愿情不相欠。